今天带旺旺溜达一圈啊，让我摸下头了，摸摸旺旺的头。旺旺，你乖一点呐！我发现你，我拿你没办法了。哦，这狗狗有点调皮。乖一点啊，旺旺。大家好，我是老五。这个旺旺啊，就是昨天我从狗狗车上面救了那只狗狗。这样的狗狗，我听别人说咬人的比较多，所以说今天就带旺旺出来溜达一圈，更快融入这个家，好不好，旺旺？我现在带你溜达一圈啊，旺旺，你乖一点的，旺旺，不要调皮啊。这个旺旺很可爱的。哦，你慢一点，旺旺，我拉不住你，你力气太大了。旺旺，你慢一点，旺旺，走了，走了，走了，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哦，这毛孩。那这两个合个影了，那给旺旺合个影。哎，对，过这里。哦吼，我发现你好逗哦。哎，这干嘛呢？撒娇呢？撒娇呢？这是啊？快站起来，快！不要撒娇了哦。这个毛孩啦比较粘人，还好。我以为旺旺咬人，旺旺还不咬。旺旺太乖了哈。好了，不撒娇了哦。哦，躺在我身上。来来来，旺旺喝水啊！喝水，旺旺。好，喝吧。慢点喝，慢点喝，旺旺，不急啊，不急不急，慢点喝。哦，喝水 啊，喝水。来看一下你一点，来给大家看一下你一点，你就说看一下我可不可爱。哦，这里还有。你老实一点，我给你放在盆里啊，老实一点。哦，旺旺看着好可怜呐，旺旺不可怜啊，以后你就有家了，也有人照顾你，这里也有小伙伴，是不是旺旺？这个旺旺啊特别乖，之前我害怕它咬，我听别人说的，像这种狗狗咬人的比较多，所以说我就有一点害怕，今天就把这个旺旺带出来，跟它熟悉一下。旺旺太乖了。说实话，老五的压力再大呀，能把这些可怜的狗狗救出来呀，这些狗狗在外面不遭罪了，老五还是开心的。老五真诚的希望这个旺旺啊，在我家快乐的生活下去。说实话，来老五家的每一只毛孩子啊，老五都很喜欢，这个旺旺也不例外。旺旺，你太粘人了，我陪你的时间多得很啊。现在咱们回去休息啊，旺旺，好不好？走了啊，回去休息了。